这些箱子都太重了，搬不动啊！好，哎呦，哦，不行，哦，我得向比利求助。比利，成功传输，出现吧，叉车！叉车完成，叉车，拜托你了。哦，别担心，慢慢来，重物都交给我吧。哈哈，放心休息，我超厉害的。搬好了！哇，